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平均的一个数据，那你就会发现是说呢，其实柯文哲呢大幅的一个票源跟韩国一道票源已经流到了蔡英文的这边。哦。那我认为这件最关键的事情就是说，这个其实跟大概一个礼拜前会有一些比较起来的话，蔡英文大概是第二名，甚至是，有时候到第三左右。对。那为什么在这个礼拜会超车？当然，反送中事件是一个最大的关键，这一点也跟蔡英文的一个网络经营必须要结合起来讲。因为我认为说赖清德的一个团队平均后他支持者来讲，其实从民调上来看来，这支持者比较老化。那所以说呢，他们在网络的族群上最活跃的族群大概就是20岁到35岁这个是。区间是最活跃，而且他们最会去发言，最懂得怎么去用网络去宣传。是。那我讲一个具体的一个数据哦，在反送中这事件发生了之后，蔡英文总统在6月9号下午9点17分的时候就发了第一篇去声援，这一篇有20万个赞，20万个赞是什么概念呢？就他背后看到的人大概可能是10倍，所以他可能是有200万的人。哦，200万你换算成收视率的话，大概就是11%左右，对，梦幻收视率。对，祖英杰的收视率如果这样的话，每天都笑嘻嘻啊。那蔡英文接连的话呢，接下来他继续有在6月11号、6月12号都有很多的，他6月10号几乎每一天都有跟香港事件的发言，是平均战术从14万到25万。哇，最高到25万左右，那意思呢是到21万呢，讲说21万左右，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蔡英文的网络团队在过去选战当中有发挥优势，可是主要影响的年轻族群比较多，可是在一个关键性的事件的时候，他透过网络去发酵，让更多年龄层一起都涌向支持他。所以我认为是说蔡英文的年轻优势、网络优势透过反送中的事件被强化。那我们来看赖清德这边，我现在纯粹只论技术面，就是选战技术面来讲，那你会发现说他比蔡英文大概晚了20分钟左右才发了第一篇文，这其实时间点来讲好像不是差很多，对，但是在网络上，尤其是在这种重大事件上，你每快5分钟、每快10分钟，我可能就先转你，你知道，我先转你的文章之后，我不会再转内容差不多的这个文章，对，更别说有些挺蔡又挺赖的，各自不会转彼此文章，会有一些分裂状况，对，所以你一晚了这个10几20分钟，其实就有差异。再加上说赖清德他的选战策略是说他去跑街嘛，他有去在雨中拜票，其实也蛮感人的。对，那但是他的脸书上你会看得到哦，大部分都是他呢去车队上面的一些直播。嗯，那这个直播对于他的始终支持者来讲很有用，因为让他知道说，哎，你到哪里了，然后你认真在拜票，你的诚意看得到。可是对于中间选民，对原本还在犹疑的人来讲的话，其实没有效果，因为他只看到你一直在车队上面拜票而已，这件事情本身没有张力，没有煽动力。其实都很重复的画面，没错，这个画面很重复，所以说像这种车队直播，哎，可能2天一次，是，或者是3天一次，其实就够，或者有个剪接精华版，或是在车队直播剪接精华版之后，哎，有一个别的内容放在里面。嗯，那赖清德大概隔了2、3天，6月9号之后，大概过了3天之后，6月12号才接连的发文预告他会直播，然后直播网络上面就一篇文章，总共有3篇，6月12号，那也是昨天。那也就是说，他最后一波的时候，中间10号跟11号就漏掉。这过程当中，就会让人觉得，哎，好像蔡英文总统对香港的事件是比较关心的。对，那这样的一个技术，这个就是网络技术上的差异，跟他们整体团队在局势判断上面，当下最重要的议题是什么？一定是反送中。为什么反送中这事件那么重要？除了我们前面节目有讲过的种种之外，从一个宣传媒体的角度来讲，这画面真的是太惊人了。对，那画面你一看到的话，不管你原本是挺蓝挺绿，中间选民一定是非常的这个惊恐，而且会希望看到更多讯息去了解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嗯，而这个会反映在你对于政治人物的投射上。但是我必须要说，因为民调变化很快，一个礼拜前跟现在会有变化。对，到最后2012的选举的时候也会有变化。现在有几个隐忧，第一个，我认为柯文哲在这过程当中几乎没有得分，可是他的支持率你看，还是有22%或是27%。对，他的始终支持者还是很多，很铁。所以这样的始终支持者到2020的时候，如果还在，他如果再增加一点票数的话，他其实还是有竞争力，他还是可能会出来选的。这是第一点。那特别是说呢，柯文哲他支持者很多人发现说，他是在20到29岁最年轻的族群来讲，他是碾压的，他大概只有5-6成左右。那赖清德大概是6%，然后蔡英文大概是25%。那在这个柯文哲在最年轻的选票群有60%支持率，
也就是说，在选战出来之后，其实要做的事情哦，我认为蔡英文的团队在持续要在像 YouTube、IG 这种年轻，因为像脸书其实也是慢慢的中年龄化了，中老年化。那像是 IG 或 YouTube 是最多最年轻的人在看的，是。那你一定要去继续强化这部分的连结，才有办法从柯文哲这边把最年轻的选票拉过来。第二个我发现的是说，过去有一些所谓韩粉，那这个韩粉不是那种真的会去造势场合很热情的那种韩粉，是那种浅蓝的，会是投韩国瑜的粉丝。现在这一次哦，在今天民调出来之后，他产生了一个变化，他开始要支持柯文哲。哦，也就是说，浅蓝有部分的票，可能因为我们过去的讨论说，柯文哲因为吃绿营的票比较多，所以他可能会被弃保嘛。是。可是我没有想过说，哎，如果韩国瑜或是郭台铭真的到时候民调起不来，被柯文哲弃保。哦，这也是有可能的。所以说，如果浅蓝的中间的票，他们对柯文哲虽不满意，但他们更讨厌蔡英文，更讨厌民进党，更讨厌民进党，所以票反而灌到了柯文哲这边去，加上柯文哲一贯的言论，其实也是蛮轻松的嘛。对，跟韩国瑜、跟郭台铭其实差异也不大嘛。所以他们在转换上面，其实你只要过了丁守中过去这样的一个心结啊，其实就过去了，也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对，那你这样一过去之后，你发现柯文哲如果他可以获得韩或是郭的弃保票的话，他可能会成为两强鼎立。最后就变成蔡英文跟柯文哲两强之间的一个对决。那在这样的一个对决当中，那蔡英文的网络优势相较于柯文哲，其实在这个时候我觉得很难讲，因为蔡英文的网络一直在上升嘛。可是这个上升会不会有边际效应递减？就是它会不会有一个坡度到一个地方就不会再成长了？我认为要去关切这件事情。如果蔡英文的网络是成升量，没有办法继续往上再拉抬一个层级，特别是在最年轻的选票上面的话，一旦泛蓝出现了弃保到柯文哲这边，我认为还是会有危机，还是有隐忧，所以必须要正视这个隐忧。最后我必须要补充一点，因为现在有一些人呢可能胜选的很开心啦，然后初选赢而已哦。对，然后就希望说赖清德赶快出来喊团结、喊合作啊！你不是说团结合作？事实上，赖清德院长也做了这件事。有，现在我们就要让大家来听看，对于蔡英文总统来说，初选这一关过了，但是真正的大选才从此刻开始。对于蔡英文的团队来说，第一个应该就是先对内好好整理脚步，对外才能对付这个不论是白色力量啦，还是蓝营的候选人嘛。那么对于这个在民调当中确定落败的赖清德前院长，他刚刚第一时间已经做出回应，我们带你来听。在台湾大敌当前的时候，民进党的初选也应该要画下句点，该是大家团结打赢明年选战、守护台湾的时候了。因此，我刚刚亲自致电给民进党党主席卓荣泰先生，表达接受初选的决定，同时也会履行承诺，支持民进党的所提名的候选人，全党务必团结一致，支持蔡英文总统竞选连任。随后我也亲自致电给蔡英文总统，表达相同的决定，也勉励蔡英文总统一定要加油，一定要打赢选战，一定要成功守护台湾。我是民进党党员，几十年来我深爱这一个党，我愿意为这个党付出奉献。我生在台湾，长在台湾，在台湾受教育，也成长茁壮在台湾。台湾是我们共同的母亲，我也深爱台湾。因此，我要再一次呼吁，大家都能够支持蔡英文总统，并且祝福天佑民进党，天佑台湾。谢谢大家，谢谢。好，这是赖清德最新的回应，这也展现了他之前所说的承诺，只要他输了，他就会力挺蔡英文总统。其实参加这个党内初选过程当中，各自都是非常努力、非常辛苦的，第一时间马上出来支持对手，我觉得博文说真的，这是民进党非常可贵的一个党内的风度啦。那么我们来看到，其实这一次初选过程当中，还有就是党主席卓荣泰，其实呢，他也发了好多篇，几乎每天都在发脸书，包括呢，这个他有让这个民调哦，这看民调结果的民调的部分能够公布，还有呢，包括你看哦，这个保全把这个第一天
民调数字出来之后，封箱由保全来跟，表示说一切都是公平公正，而且在一个安全的状况之下，然后连这个民调的过程也都公开给大家看。所以其实博文站在民进党党员的立场，当时你在这个中执会里面还为了讨论这个制度齁要发言啊什么的，这一路走来的心境到今天就是确定蔡英文总统出来。那么接下来的下一步，你看到民调之后，你给我的是四个字，八个字，红潮当前，团结向前。我是认为现阶段最重要就是说，面对这个接踵而来的中国的这个势力哈，红潮当前，团结向前哈。那我为什么这样讲？其实今天这个初选结束哈，我觉得我也没有什么任何太大的感觉哈。不管你挺谁，因为我觉得初选结束，其实重点是大选。大选要赢才是最关键。嗯，那大选要赢，你看现在面对强敌环视，面对香港的这样的状况，其实大家是担忧的不得了。大家是担心说台湾的民主有没有办法守护？2020，你如果这个台湾的这个总统大位被一个比较亲中，或者是这个面对红潮的压力屈服的这样的一个总统候选人当选的话，那对台湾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劫难。是，所以我觉得其实今天初选的结果对我来讲，我其实是很平常心。我觉得不管怎么样，谁选赢谁选输，到最后民进党就是要整合团结，一致对外，一致为台湾的民主守护来做最大的努力。那我刚刚看到这个赖清德赖院长他这一番谈话，其实我真的是很感动。就说你可以看出，就赖清德赖院长他的高度的格局跟民主的风范。我话讲白了，选举过程难免会有冲突嘛，会有竞争嘛，是这个激烈，而且这个竞争一定是激烈的嘛。但是我觉得就是选后你能够放下一些成见，共同站在一个高的格局，站在一个高的位置来看待整体台湾的一个民主大局，我觉得这样的风范是很不容易，而且这是第一时间没有经过任何的犹豫，没有经过任何的挣扎，自然而然展现出来，从内心展现出来一种民主的风范。所以我愿意给赖清德赖院长一个非常非常高的一个肯定。我觉得这就是台湾民主可贵，就是民主进步党之所以让台湾人民感觉到说啊，会听受啊，虽然有当下做不好，做不够乖，讲讲怕怕，但是不至于说啊，你这个不好见哈，得关出门。那我认为就是说，透过这次这样的一个初选过程，就是说让我们可以感受到，就是说其实台湾的这个民众对民进党还是有很大的一个期待的。就是说，我觉得因为香港这几天这样的一个状况呢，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很多人是感同身受。尤其这次所谓的这个送中条款，对于台湾人来讲，这个是直接会受影响。这不是说嘿，香港的代志跟无关的，不是耶。你即使你不入境香港，你刚光是过境转机你都有问题耶。好，那面对这样的一个空前的一个威胁，一个就是似乎是濒临城下的威胁，我们当然要集结台湾捍卫民主一切最有力量的一个方式来这个捍卫台湾的这个民主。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个初选真的已经过去了。那我觉得另外从这次民调的结果我们也看出来，就是说不管是怎么样，就是说你看这次的党中央我看嘛，战战兢兢的哈。你看，这个左主席每天在发脸书啊，为什么？他告诉大家说，这些民调资料我们送回来还保全送的哦，保全押境哦，前后两个哦。对，然后我知道是他们连那个光碟，那个民调光碟什么都是密封，都是贴封条的啊，就是双方人马都是在高度的这样的一个警戒的情况之下，然后完成这次的这个公平的这个初选。所以我觉得初选结果之后，我觉得任何的这个该过去的让它过去，我们继续往前看，这就是民进党向来的一贯的风格跟文化跟传承嘛。那我觉得最重要是民众也会看我们2020怎么打。那我其实面对虽然今天这个民调数字感觉起来是有一点欣慰，是说不管怎么样，就是说民进党的这个蔡英文蔡总统，他的民调跟这个韩国瑜跟柯文哲比起来都是第一名。是，但是我觉得就是说我们也不要因为这份的民调就觉得说啊，你每年问你来算计不问你来。我觉得选举要赢就是你每天抱着说我做可能输的这种心情，就是要逆境往上。对。